第三种呢就是消咳病。我们知道消咳病它有分上消、中消和下消。上消是指哪个症状为主呢？以口渴为主，是吧？就是肺阴不足了。中消呢，以什么症状为主？消谷散饥，老想吃东西，这个消谷散饥。下消呢，小便频数。这三种病，不论它是上消，或者是中消还是下消，它都容易伤阴特别是下消也可以，上消也可以。它下消小便很多，经常要小便，那么引起下消的阴液不足了。上消是肺的肺家有热，肺阴不足，出现口渴、消水、口渴，老想喝水这种时间长了你不治疗，或者是治疗不当，它也可以伤阴。第三，因为大便秘结，反复的给他用泻下药。比如说老人家比较常见的是阴虚的，是吧？那么它容易出现什么问题呢？大便秘结。高血压的人也很容易出现大便秘结，是吧？都是由于肝阴不足。所以大便秘结呢，有肾阴不足引起的，有肝阴、有心阴，或者是肺阴不足引起的你要跟他养阴、润燥、通便才行。你不要老是给他用大黄、芒硝或者是厚朴、枳实，反复的给他泻下。尤其是大黄泻下的时间多了、长了，原来10克可以通便，你再用时间长一点的，它4克就不能通便了要用到15克，15克以后时间长了又大便也还是不通了，用到20克，老是这样给他泻下的话呢，他阴液呢就会一伤再伤。所以为什么后世吴继通他用了一个正液承气汤正液承气生地冬消黄加入5班酮，消黄加入5班酮热解津亏大便秘所以这个呢是由于阴虚热结引起的所以我们呢经常呢要看到这些病人呢是不是有阴液不足。临床上很多医生我发现呢，他就知道他这个人呢有热，他不知道他有阴虚不看他的舌头，也不看他的脉象就滥用一些苦寒的、泻下的或者是清热的药，这些呢容易造成阴液不足。这多种因素造成身体里面呢阴经受伤，阴虚了它就生内热，是吧？阴虚生内热，那么热邪呢它就会熏蒸，就会受伤肺脏，肺脏受到热邪的熏受以后呢，它就会咳嗽肺气就不利，不利就咳久了它就伤阴。我上个星期6一个小孩子，这个4岁，反复咳嗽，大便秘结很多看了很多我们附院很多医生都不好，一看他的舌头呢
前面和中间都爆胎了，后面有黄腻苔，啊，咳嗽无痰，大便秘结。你们想，是哪一个脏腑的病变多一点？口干，肺跟大肠是不是啊？肺跟大肠，所以我是用这个沙参麦冬汤啊。所以这种呢，不论你是哪一种情况，阴虚内热，它就会容易产生阴虚内热，使到肺叶枯萎、咳嗽、久咳，阴液呢就更伤了。更伤了怎么样呢？就会出现肺叶枯萎，而产生肺痿啊。其实临床上所见呢，还不止这些，汗，你看汗、吐、下和消渴病，汗、吐、下三个使用不当，它都导致阴液不足啊。所以不能够不看到这个阴液不足的问题。现在我发现临床上很多医生是看不到的，啊，不知道他有阴虚的一面，啊，所以这个温病学呢，它是很重视什么呢？养阴生津的。温病学，同学们，你们刚才才讲过，它的摄诊很重要的。舌诊，舌苔干，第一个就是颜色白还是黄，第二是干还是有津液。如果舌苔是很干的、干燥的，那是津液不足的表现。第二呢是紫，色红少苔，啊，那是阴液不足的表现。所以我们要重视，很重视病人的这个阴液啊。所以这些情况还包括其他原因引起的阴虚内热，造成的久咳、肺部受伤、久咳而伤阴，而产生肺痿的。那么它的症状是什么呢？原文讲到，寸口脉缩。第一个就是病人的寸口脉会出现缩脉，这种缩脉多数是哪一种缩脉呢？细缩无力的脉，或者是浮细而缩啊。因为寸脉它是后上交肺的，所以这里的缩脉、细缩脉应该是肺热的表现，肺家有热。咳嗽，咳嗽是因为热邪熏灼肺部，使到肺气不利，肺气不利它就容易上逆，于是就会产生呢咳嗽。那么上焦阴虚、肺阴不足的咳嗽，同学们应该是这种咳嗽是有痰还是无痰？阴虚咳嗽是有痰还是无痰？应该是无痰，至少是少痰，是吧？至少是少痰的。一般阴虚内热的咳嗽，干咳无痰和少痰，脉缩细，是吧？这个是常见的。可是病人呢出现口中烦有，张仲景说这个病人烦有坐妥涎沫了，这里就值得我们去分析了。本来应该是干咳无痰，为什么这个病人出现又咳了很多坐妥涎沫出来呢？这个说明什么问题呢？
啊。我们知道，引入以胃就由于精气，是吧？上输以脾，脾气上精就上归于肺，就是由脾上输来的，上输到肺的津液。如果是肺的阴液不足的话呢，它很快就干结了，它就干克无痰了，是吧？现在呢，由于脾上输来的上输的津液到肺，那么由于易到肺呢有热，肺加有热，那么这个津液在热邪的伸缩下，它就会变成什么呢？浊痰。也就是浊吐涎沫，浊痰，浊痰是比较浓稠的，所以凡是病人这个痰咳出来的痰，不管它是黄还是白，啊，大家注意，不管它是黄还是白，只要它是浓稠的稠痰，就是有热。只要它是浓稠的，就是有热。同时，它咳出很多浊吐涎沫，也说明第二个问题呢，就是肺气呢，一个是肺阴不足有热，另外一个呢，就是也说明呢肺气由于遇到肺气虚弱，肺气虚弱，为什么会肺气虚弱呢？因为肺是主气的，现在阴液不足了，阴损呢及阳了，是吧？它是阴虚，阴损久咳了，它就会伤气啊，所以变成上焦肺气呢也不足了。由于上焦肺气不足，阴液不足，所以它就不能够通调水道，施以通调。气弱了，它通调水道、下输膀胱的这个功能失之的。那么它不能通调水道、下输膀胱，那么津液就寄存在肺里面，是吧？就很多津液在肺里面，那么再加上有热邪的伸缩，它就变成浊痰了。所以这个浊痰的产生两个因素，一个是阴虚内热，一个是肺气虚弱，气虚通调失之，不能下输膀胱。所以张仲景说，口中反有，不是干咳无痰，反而呢很多痰，那就说明这个病人有阴虚内热，又有气虚了，啊，阴损及阳了。啊，当然，病人肯定还会出现一个什么症状呢？断气的现象。啊，所以这个痰就说明呢，它有气虚，不单指阴虚，它有气虚的一面，才会变成痰涎的。那么脉象呢？下面讲到是朔虚者，
什么叫做朔息？啊，朔息者为肺痿，也就是说，他这个寸口脉缩呢是细缩无力的，啊，朔实者就为肺痈，啊，所以这个肺痿呢是一个虚热性的，是阴虚为主，兼有气虚的症状，啊，脉所需，这脉象症状都具备了。那么用什么方治疗呢？原文没有讲到。后世的医家几乎100%的注家都认为，用后面的咳嗽上气病篇的那一条方是麦门冬汤最适合啊。那么讲到麦门冬汤的时候，再跟大家讲，这条方是麦冬为主的啊。天门冬止咳补血咳而润肝心，麦门冬清心解烦咳而除肺热，所以他用麦冬为主要啊，量要足。你用10克、12克是没有用的，这个时候啊，一定要15、20、25、30都可以。你根据看看他的大便情况，啊，麦冬为主要，叫麦门冬汤，养阴清热润肺。其次呢，有半夏。为什么用半夏呢？针对它通调使之，产生很多浊痰，针对这个浊痰来用的。第三，它有人参，哎，对了，说明它是有气虚的，阴损极阳的啊。甘草、粳米，它是健脾的、补中的，是吧？补土生金的。所以呢，这条方是最适合的。这个就是肺痿。那么肺痈呢？口中皮皮燥，就是口里面感到很干燥，啊，很干燥。同时呢，客居胸中永永作痛，永永痛，啊，这个就是。还有脉反滑数、咳唾脓血，这是肺痈的主症。因为肺痈是一个实症热症，是热毒涌肺、血府成脓的这样的病因。所以口中逼逼燥，它是什么原因引起的呢？热盛伤津，是吧？客居胸中隐隐作痛呢，是因为热毒啊涌肺，侵蚀到肺的营血了，所以咳嗽的时候它就胸痛啊。还有脉是滑数的，是滑数有力的啊。最后呢会出现吐脓血，中期呢它不一定就吐脓血。中期的时候就是胸痛，咳出来的痰很臭，啊，到了后期呢就有脓有血了，这个就是肺痈的主症。所以我们综合起来，肺痿和肺痈，肺痈是实症热症，它的脉是滑数的，数实就是滑数，脉所实者为肺痈啊，滑数。咳嗽、胸痛。啊，吐痰或者脓血，下面看不到。吐痰或者是有脓血。肺痿呢，它是属于虚症热症，所以它是脉缩，脉是稀缩，也就是细缩无力。咳嗽吐的是坐头涎沫，这个当然不是腥臭的了。不会怎么腥臭的啊，
就是左腿很多痰，浓痰，带有断气，还有断气的现象，就走路的时候他会气短、气喘，肺气不足，所以这2个都是肺部的疾病，而且呢脉象也是缩的，也有吐痰，也有咳嗽，那是虚还是实，就你自己去斟酌，自己去分析了。究竟他得的是肺痿还是肺痈，那你自己分析，因为你学过了，所以病人就依赖你了。刚才就讲了虚的肺痿的病因、病机，这个主症包括脉象，治疗他没有讲了，就后面的脉门通。第5条原文是：肺痿吐涎沫而不咳者，其人不咳，必遗尿，小便说，所以然者，以上虚不能治下故也。此为肺中冷，必涎，多涎唾，甘草干姜汤以温之。若复汤以咳者，属消咳。那么这条原文讲的呢，是一个虚寒肺痿的症状和治疗。它的主症就是吐涎沫而不咳者，就频频的吐涎沫。这种涎沫应该是清晰的，是吧？吐出来的是清晰的，有时候甚至是纯粹是吐口水的，口里面很淡，没有味道，频频吐口水，这是虚寒肺痿的主症那么这个症状的产生，主要就是因为肺胃有寒，上焦有寒，其口多涎，上焦有寒，其口多涎，这个《内经》讲的，叫上焦虚寒的人呢，经常会感到很多口水，老是想吐，吐出来的都是清晰的，这是引平上焦，因为上焦阳虚引平上焦引起。